你的小故事，我的大新闻，欢迎收看 People 公民新闻报。台东池上每年都会举办秋收艺术节，邀请不同的表演团体在博浪大道的田野山林中演出。今年演出的团体是悠人神鼓，和自然融合的表演让现场的观众有了不一样的体验，也直呼好感动哦。以池上做典范，我们就直接进到乡镇，所以那成立基金会之前，我就很喜欢池上，常常来。那所以那时候我们讲说，那池上这么美的一个地方，而且池上的人文气息非常浓厚，那居民啊非常爱他的这个地方，所以我想如果从这个地方开始啊，是应该能够做出一个典范来。我是从新竹来的。在看的过程当中，好像有看到禅修的感觉，然后有看见他那个一步一步的稳定度，我觉得没有相当的功力，还有那个好像是云手，还有什么整个太极那个感觉，整个都在里面，我觉得非常棒，然后非常的享受，然后很棒很棒。我是池上的女儿啦，因为我每年都有回来参加这一个秋收艺术节的这个盛会，从两年前哈云门舞集，那去年的张惠妹，所以我一直跟我们同学强力的这样介绍，回到我们池上看这一个秋收艺术节哦，在那个大自然底下哦，看那种艺术的这种表演哦，真的是跟一般在那个国家剧院里面看的感觉，绝对是更棒的。所以他们大家就响应我，今天我们有30几个同学，然后就跟着我来池上参加这一个同学会，然后顺便观看这一个秋收艺术节，然后在我们这个博朗大道里面啊，哦，他们觉得说真的是非常的棒。当西方的爵士乐碰上东方的歌仔戏，会激荡出什么样的火花呢？这两种看起来味道不大一样的表演，透过巧妙的结合，也会出现让人意想不到的惊喜哦。嘉义县表演艺术中心的实验剧场，简直就是小型联合国。表演团体 MR 乐团特别邀请到香港爵士唢呐大师郭雅致，与台湾歌仔戏国宝级人物吕雪凤同台演出，希望借由东西方文化的碰撞，激荡出更有趣的火花。对，我觉得说，这种就是很活的这种特性，对，是吸引我去了解歌仔戏的原因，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就会想要把这个东西和爵士乐也结合起来，这样子。MI 乐团的团长黄柏树出生于台湾，而团员则是来自世界各地。国乐出身的他，试图将爵士乐与台湾音乐结合，并与团员们一同创造出一种全新的欧台式音乐风格。When we had rehearsals, a Chinese opera percussion player came, and he explained us all the rhythms, and we listened to the recordings, and it was a great experience, like for me especially because I never heard that before. 对音乐家们来说，乐器就是他们与世界沟通的桥梁。透过跨界合作与不同形式的演出，跟观众建立一种新的对话方式，